若是以往旁人说我是文昌星下凡，我定是大笑三声，但如今为了龙叶姑娘，哪怕这话是假的，我也要让它变成真的。北风随爽气，南斗必闻星。文昌天瑞，不足为外人道也。徐某必当全力以赴。文昌天瑞，日照昌光。原来星辰不会一直处于天上，那人间祈求保佑的人，不是很多时候都是徒增烦恼。